大家好，欢迎来到浩投资的频道，我是孙浩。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世界黄金协会刚刚发布的一份权威报告，2025年3月黄金市场分析。这是一份极具参考价值的市场评论，涵盖了黄金价格近期创造新高背后的多重因素，并结合最新的全球宏观环境进行了深入的分析。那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市场表现吧。黄金在3月底达到了每盎司3115美元的历史新高，仅3月1个月就上涨了 9.9%。 这个涨幅是在美元走弱、地缘政治风险上升以及投资者避险情绪持续升温的背景下出现的。根据世界黄金协会的黄金收益归因模型 GRAM 模型，本轮金价的飙升主要受到2个因素的驱动。第一，美元走弱，特别是受到欧元强势的推动。第二，是因为贸易关税争端引发的全球紧张的局势加剧。我们在报告中的图表1当中可以看得非常清楚，这2项在3月份贡献了大部分的黄金的收益。同时，黄金 ETF 的买盘在3月也显著增加，尤其是在美国市场，单月净流入高达60亿美元，相当于67吨黄金。欧洲和亚洲也分别录得约10亿美元的净流入。尽管如此， COMEX 期货市场则略有减少，这可能是部分投资者获利了结的结果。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报告中的表格1。这张表格列出了黄金在不同货币下的价格的表现。以土耳其里拉计，3月黄金的价格涨幅高达 14.4%， 年初更是高达 28.2%。 在美元、加元、澳元等货币中，3月涨幅也都在 9% 左右，说明这是一次全球范围的金价的上涨。而报告的一个重点部分则是以流动性枯竭时刻作为章节的标题，意思就是当市场中的资金支持逐渐消失，无论是股市还是债市都会受到冲击，而黄金则因为其避险属性再次凸显价值。在疫情后的几年内，美国财政与货币政策持续释放流动性，为经济与资本市场提供了支撑。图表2显示，美国新增就业大多来自公共部门或与政府相关的领域，而图表3则显示，这种政策帮助压低了债券风险溢价，推高了股市的估价。但这种流动性支撑在2022年明显减弱，导致股市和债市双双下跌，黄金也一度回调 20%。 进入到2025年，市场再次面临类似的流动性枯竭时刻。图表4展示了美联储资产、财政账户和逆回购工具的变化，这些指标表明市场的流动性支持正在收紧。与此同时，图表5就业数据也值得警惕。美国工时持续下滑，往往预示着即将出现就业衰退。不过这一次的环境与2022年有所不同。报告指出，我们正处于一种滞胀状态，也就是增长乏力，但通胀依然顽固。在这种情况下，利率继续上升的空间非常有限，美元走弱的可能性在上升，这对黄金构成进一步的利好。我们接着来看报告中的表格2。这张表格对比了2025年与2011年、2020年2次黄金高点时刻的多个关键指标。结论是，当前黄金市场的基本面更为扎实。比如，美国黄金 ETF 在所有 ETF 资产中的占比更低，说明市场尚未过热。美国实际利率虽然较高，但具备下行的空间，有利于金价。而当前股市估值偏高，
经济放缓将面临估值修正，这也增强了黄金的避险吸引力。当然，报告也提醒我们要注意短期的风险。黄金价格大幅上涨之后，部分央行可能放缓购买的步伐，若发生流动性危机，部分投资者可能抛售黄金，以应对保证金的要求。此外，若地缘政治紧张缓解，也可能削弱黄金的避险溢价。最后我们看一下的是图表6，这是一张非常具有参考价值的历史对比图，它展示了从1971年黄金多次牛市的涨幅和持续的时间。虽然这一波行情已经非常明显，但从涨幅和持续的周期来看，目前这一轮上涨还未超过2011年和2020年的高点，意味着黄金依然有进一步上升的空间。总的说来，虽然黄金短期内可能面临波动，但在当前复杂的宏观经济与地缘政治的环境下，黄金依然是一个值得关注的重要的资产。世界黄金协会的这份报告帮助我们从多个维度深入理解金价背后的推动力。大家如果觉得这期内容对你有所帮助，别忘了点赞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